那这麦芽糖呢，我们可以从它的招牌上面可以看到啊，上面显示100年历史哦，然后可以阻治咳嗽气喘的麦芽糖。对，那我小时候我们家也都会来买这个麦芽糖哦。其实我现在很需要，我没什么声音。对，那我们的吃法就是买一罐，然后用筷子这样卷一卷之后呢，撒盐含着吃哦。对，撒食盐含着吃，像黑松沙士加盐那样的概念来吃。对，那这个樟松哦，我在2023年去年哦，我在桃园文献有写一篇文章，我在介绍桃园的葡萄糖发展史哦。那其中一个就写到他们哦。那这边就要说到哦，麦芽糖不算是桃园最有名的物产，但它其实跟桃园地方的物产的发展史有很紧密的关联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桃园过去有一个很重要物产是什么？是糯米。就这边我们刚刚提到桃园大圳灌溉的农田呢，其中一个很重要的产物就是糯米。那糯米呢，它可以拿来干嘛？做我们常见的萝卜糕啊，或者是各种的糕点、年糕啊之类的糕点之外呢，它还有一个可以做的事情是什么？就是做麦芽糖。对，那大家可能都会被麦芽糖这个名字给误导哦。对吧？麦芽糖不只是用麦芽做，它一个很重要的原料是糯米。麦芽的功能是麦芽的那个酵素，它可以去分解糯米的淀粉，把淀粉分解成双糖，也就是麦芽糖。对，那麦芽糖这个双糖如果再经过加工的话，可以再分解成葡萄糖。对，所以这边它这个很科学哦，它的名称写的就是樟松双糖麦芽糖哦，它强调他们是双糖麦芽糖，不是葡萄糖。对，那这个樟松呢，很好玩的是，这个人确有其人，就跟秋味医院的秋味一样哦。樟松是真的有存在一个人的，我那篇文章就考证到，樟松还曾经去厦门去做麦芽糖生意，就可以知道事业很大。那他本身其实是一个有汉医背景的一个算汉医师吧，然后他有这样的背景，所以后来他觉得就是麦芽糖可以拿来作为这个止咳其药。对，所以才有这样的一个开始卖麦芽糖，一直到现在哦。对，所以它其实跟地方的物产发展史都有很密切的关系哦。这边跟大家介绍，就长这样。对，这一罐400块哦，不是拿来夹饼干吃的哦，它是真的拿来药用的哦，这真的拿来就是止咳化痰的。对，然后那这个我们刚刚提到的这个，你看它看起来黑黑的哦，它是怎么样做成这样子呢？它其实就是那个麦芽跟那个糯米。把它们都混在一起之后，把它糖化变成就是分解之后呢，再把那个汁哦拿去用柴火，他们到现在都还是用柴火去把它收干，收干之后就会出现这个有一点焦香味的这个麦芽的味道啊，这是这个家他们的特色，就是完全手工制成的这个麦芽糖，对，古法制成的麦芽糖。好，桃园很珍贵的一个宝物哦，就是这个麦芽糖。我至少追哦，他们说是可能清代末期就开始有哦。那我至少在1920年代就有他们去厦门做生意的这个记录哦。对，非常厉害的一间老店。